见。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即佛性，幻化空生生绝了无一物。本源自性天真佛，浮云空去来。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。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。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对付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莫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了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灾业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尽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卓越真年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生语，道者心常。无价真，无价真，用无尽。力物应机，终不宁。三生四字，字中圆，体中圆。八解六通，心地应。上士一绝，一切了。中下多闻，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垢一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露不失意。观二言是功德，使得成物善之事。不因善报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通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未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虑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群狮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
悠游静坐也增也加，增加。去疾安居时潇洒，绝疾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为不同，法不同。住下布施身天赋犹如仰见摄虚空，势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不尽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觉知如意足，至一家终不竭。江月在，松风吹，宵两位佛请讲何所谓？心地入性界诸行云地，霞体步上入云衣，下体降龙波解皆虎袭，经两孤金换名不利利，是标虚是不是标现虚是次，障轻如中来宝期，藏千不中求真断，了知恶法空无相，相无不空，无空无不即空，是如来真实相。心明镜，心净明，见无见碍，无碍，波澜阔然无盈彻盈周彻，沙界，万象罗生隐士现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之空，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忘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业。力上秉慧，般若风行般若刚焰，风系非外金刚焰，道心。早晨若却魔胆，天魔胆，正法雷，不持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边，皆醒悟。雪山飞逆存出我常纳，一性圆通，一切性，一切法，一法月普太难理解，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是。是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伦理绝招，不可在看当处战难，命急之君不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中报答摩诃般若力，若有非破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是第一家舍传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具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
信如来体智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，光始现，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末法恶世事，众生福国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把握多怨恨。如来恨不灭除，瓦解，坐在心，在身，不须怨数，更由人。欲得不招，无间业。